日前，美国东北部受到炸弹气旋的影响，面临强烈暴风雪袭击，上千个航班被迫取消，许多东岸学校也宣布停课。面对如此天寒地冻，在特雷佛动物园的小猫熊却不畏寒冷，在围墙内跑来跑去，很自在地啃着竹叶，还把栅栏里的竹子都巡视一遍，完全不受强风暴雪的影响。小猫熊生长在高海拔地区，有蓬松的皮毛保护它们，能在严寒的低温中活动。有别于小猫熊的自在，纽约州南塞勒姆的狼群保护中心公布一段影片，经由户外摄影机拍摄到有6只濒临绝种的红狼窝在洞穴里取暖避寒，而另外1只摄影机更意外发现有3只濒临灭绝的墨西哥狼在雪地里行走。保育员非常高兴能捕捉到这些影片，因为这2个物种都曾经在野外灭绝过，是狼群里最稀少的，能够真实看到它们的踪迹相当不容易。另外，在加拿大纽芬兰省，有1只麋鹿被困在雪地里，只剩下头露在外面。好险被路过的电动滑雪车车队发现，在冰冷的天气里，用铲子一点一点地帮麋鹿脱困，让人感觉很暖心。这个车队的名字是 Sled Core。在社群媒体公布视频后，网友对于爱护生命的行为纷纷给予鼓励，但对于可能会冲撞的动物，建议直接请求救难单位协助，以免因动物紧张而产生攻击。